呼呀！干什么干什么？老子要跟他过过招！不行不行，坚决不行！等着吧你！哼！哎，我操！哟，看不见走位走位。偷袭！他妈枪土往哪怼呢？没有用啊，打不着。来，我看这屋还有谁，跟我俩他妈呜呜喳喳的。哎呀！我就他妈抽一下子。他妈在这雇了个和尚，这是我。回手。哎呦我操！这小子他妈睡着了。啊！你别给我俩装犊子啊！你跟我说话呢？怎么事儿？这么整不操蛋了吧？让人打这个瘪犊样，别他妈抽了。我，一天他妈能干点啥？来，那小子你停一下子。哥俩好啊，你别紧张啊，我从小练功在武当啊。那小子，我让你半级之内就消失。我怎么的？我把这小滋儿喝的，这两下子你还他妈滋儿了毛。